你可能坐过 Mercedes-Benz 的 Bascola， 你可能坐过 Mercedes-Benz 的公共巴士，你也可能坐过 Mercedes-Benz 的旅行巴士。可是7人座的 Mercedes， 我相信大家都很少坐到。在 GLB 出来之前 ，Mercedes-Benz Malaysia 旗下只有2个7人座车型，就是600多千的 GLE 450 7 seater， 还有接近900千的 Mercedes-Benz GLS。所以这个 GLB 啊，它的定位介于 GLA 和 GLC 之间。所以这一辆车子是 Mercedes-Benz Malaysia 旗下最便宜的7人座车型。在今天这一支影片开始之前，我要邀请新来的朋友帮我按下 Subscribe 的 button， 也要感谢今天这一集的赞助商 Enzo Carmet。Mercedes-Benz Malaysia 一次过从墨西哥 CBU 整装进口了3款 GLB， 分别是269千的 GLB 200、318千的 GLB 250和363千的 AMG GLB 35。所以我今天带来的这个 GLB 200，它并不像 GLB 250这样有那个 AMG Line 的套装，而是用了相对比较保守的 Progressive Line。所以在这边它少了那个钻石型的前格栅，用的是 Chrome， 还有银色的边，还有风网这样子。所以整体上这个 GLB 200的前格栅造型就走的是一种 Off-Roader 的 feel。大灯系统方面呢，它跟 GLB 250都用的是 Mercedes-Benz 的 LED 大灯系统。只有最顶配的363千的 GLB 35才用的是 Multi-Beam 多光束 LED 车头灯。SUV 版本的 C Class 叫 GLC，SUV 版本的 A Class 叫 GLA， 那 SUV 版本的 B Class 就自然叫 GLB。大概在1年前，我上传过 Mercedes-Benz B200 的影片，而那一支影片是我拍过的 Mercedes 影片里面收视率最差、收视率最低的一支影片。因为那辆车子号称自己是 Multi-Purpose Vehicle MPV， 可是它只有5个座位，它就是一辆比较大、比较像买菜车的 A Class 而已。而这个 GLB 就不同了，它的车身轴距比 GLA 长了100mm， 车身长度比 GLA 长了200个 mm 以上，它的 Ground Clearance 有213mm， 也就是比 Mazda CX-8 还要来得高。再来，它这辆车子它也有这个 Aluminium Roof Rail 车顶架，所以这样子的设定让到这辆车子的越野味儿非常十足。不过大家要注意啊 ，GLB 200和 GLB 250它们都是 Front Wheel Drive 前轮驱动，只有 GLB 35才是 4MATIC 4轮驱动车款。但是 GLB 35跟它们不同的是，那个车子是 5 seater 5人座，只有 GLB 200和 GLB 250是 7 seater 7人座车款。Mercedes-Benz 完美的示范了什么叫物尽其用。他们将旗下的 MFA2 模组化平台打造出非常多车款，而这个 GLB 是 MFA2 平台底下的第7款车。最早是 A Class， 接着到 A Class Sedan、CLA Shooting Brake、B Class、GLA， 再到这个 GLB。所以 overall 来讲，我觉得这个 GLB 的车尾真的是有一种小孩子穿大人衣服的感觉啦。但是无所谓的，只要它是 Mercedes， 它里面的空间够你驾了舒服，别人看了你好像很阿达香就够了。它采用的引擎就是我之前在 A200 和 B200 介绍过的 1332cc Turbo 引擎，再搭配 7DCT 双离合器变速箱，能够输出163 horsepower 和250 Nm， 0到100 9.1秒。这个 GLB 200的内饰设计就跟最新的 W177 A Class 非常的相同，它们都采用了 10.25 寸中控台萤幕和 10.25 寸的电子仪表板。而在国外一些版本的 Mercedes 啊，当他们选择低配的时候，他们都会采用7寸跟7寸的萤幕。可是至少 Mercedes-Benz Malaysia 在这个地方上面并没有 cashback。这块中间的萤幕你可以用手去触控调整它，你也可以透过中间的 touchpad 去 adjust 它。所以它里面呢是支援这个Mercedes Me 的功能，就是它是内建 4G SIM 卡的。换言之，你可以用手机去解锁车子、查询车子的各种状态等等。而且它里面也无条件支持 Apple CarPlay 和 Android Auto， 所以连接 Android Auto 就意味着你可以使用 Spotify、Google Map 和 Waze 等等的应用程序。相反之，它的对手 BMW 就是 Apple CarPlay 还要给钱的，有些车子甚至完全不给你支援 Apple CarPlay。再来中间这个电子仪表板啊，你可以选择切换不同的 pattern， 像它有 Classic、Sport、Progressive 和 Understated。除了切换它的 pattern 之外，它左右2个转速表也是可以电子调整的。
这个 MBUX 系统，它是有一个叫智能语音声控系统。我之前在 A Class 有介绍过啦，就是 Hey Mercedes。How may I help you？ 你好，平治。是的，請說。你好，벤츠。하이，請說。 안녕 멜리세데스. 지금 말하세요. 네. 음성명령 트레이닝을 마치시면 음성명령 기능에 대해 所以它的这一套系统呢，我觉得好用的地方就是在于它的方向盘上面有2个黑色的 BlackBerry button， 左边的这个黑色按钮是可以给你拿来调整左边的荧幕，右边的这个黑色按钮是用来调整这个电子仪表板，所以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比 BMW 好用。所以这个 GLB 200它比 GLB 250便宜了48千。除了 1.3 Turbo 跟 2.0 Turbo 的差别之外，它里面少了一些设备。像是它就没有那个 Napa 皮革包裹的方向盘，另外它还比 GLB 250少了 Ambient Light 氛围灯，所以你在中央扶手的这个地方啊，它是没有那个灯光饰条的。GLB 250是采用了那个 Dinamica Microfiber 的 Sport Seat 运动化座椅，而这个就是一般黑色的皮革座椅而已。可是以我个人而言呢，我觉得少掉的这些东西其实并不影响我，只是说有一个地方是我比较不能够接受的，就是Mercedes 只为 GLB 250提供 Blind Spot Assist 盲点侦测系统，换言之，这个 GLB 200是没有 Blind Spot Assist 的，更不要讲什么 Active Lane Keep Assist 还是什么 Adaptive Cruise Control 等等，这些东西在这个270千的 Mercedes 的身上都没有这些东西。我觉得这种 5+2 车型最吸引人的，往往不是在第3排，而是在第2排。你看它的椅子啊，你可以往前滑到这么前，而且到这么前的时候，其实我的脚是还有空间的，而且前面的座椅也不会说太过前。除了前后滑动之外，你也可以调整椅背的倾斜程度。你可以看到这么前 ，OK， 一个 stage， 2个 stage。再来这个 GLB 200，还有一个东西是我觉得非常实用的，就是它的椅子是有40、20、40的分离倾倒功能，所以20就是说中间这个东西呢，它能够独立这样子放下来，所以它方便你可以放一些长条形的东西，从行李箱空间一直延伸到这边，它也方便一些小孩子要上下车也可以踩这边。设备方面也非常齐全，后面有2个冷气出风口，然后下面有2个 USB Type-C 的接口。在 GLB 200的新闻发布会上面 ，Mercedes 特别告诉我们，这个第3排座椅是给身高不超过168cm 的人乘坐。那刚好我的身高是178，比它指定的高了10个cm，所以如果我是正常的坐姿的话，我的头是顶到了的。所以呀，他们讲的没有错，168或以下。OK， 所以你看我的膝盖啊，是直接是顶到这边了的，看到吗？直接磨到了的。可是我个人比较满意的就是说，它的下面啊，其实脚是有这么大的 gap 可以给你把你的鞋子塞进去的。便利性方面呢，这边有 USB Type-C 的接口，这边也有一个 USB Type-C 的接口。只是说冷气出风口方面呢，是的，这辆车是没有另外设计多一个冷气出风口，所以你必须要依赖前排的冷气送到来后面。这辆车子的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这个椅子，你看到吗？它是有 ISOFIX 的接口，这个也有，所以 technically 这辆车子是可以装4个 baby car seat 载4个 baby 的，所以你2公婆可以载4个 baby， 中间还可以坐多一个嘎嘎。可以开门，其实是有点难度的啦，因为我脚长嘛，小孩子的话就另当别论啦，可能一跨就出去了。嘿。GLB 200具有足部感应的电动尾门功能。在第3排椅子放直的情况下，它的行李箱空间是只有区130 litre， 基本上是放不下什么东西的啦。130 litre 是什么概念呢？我示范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32寸 luggage 放下去，帮你逃了，什么东西都放不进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真的要放东西，你必须要先牺牲掉一个座椅，就是这个 ，OK。你再把32寸蓝色大 luggage 放进去 ，OK， 是刚刚好够的。如果你觉得这样子的空间还不够的话，你就可以再牺牲掉多一个椅子，它就可以这样子放。所以这样子来看的话，你是能够放入2个32寸 XL 级 luggage 的话，它的 luggage 是可以放到这么直的 ，OK， 看到吗？
我很少有看到一辆车子的行李箱空间啊，是可以让这个32寸luggage卡掉站住的。而如果你买的是5人座版本的 GLB 35呢，它的行李箱空间就有570公升，这样子的空间是500公升，因为这两个椅背啊，它占用掉了70个 liter 的空间啊。depends on 你怎么看，如果你拿它来跟什么 Tiguan Allspace， 拿它来跟什么 Mazda CX-8 比，这个空间确实不如他们来的大。就以270千买一个7人座的Mercedes-Benz 来讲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够的。那种 blow off valve 的声音。是的，这个就是全新的 Mercedes-Benz GLB 200。如果你是熟悉我的频道，就会知道这个不是我第一次介绍这一具引擎。我最早是在 A200 Sedan， 接着到 B200 都有试用过这具引擎。这个是1332cc 的 Turbo 引擎，也就是 Renault 和 Mercedes 共同开发的这个downsizing 引擎。所以这辆车子它能够输出168 horsepower 和250 Nm。对于一个 1.3 L Turbo 引擎来讲，这个输出算是蛮大的，它已经非常接近 2.0 L自然进气的这样子的动力了。因为毕竟你说它的代号是叫 GLB 200嘛，那如果你是对 Mercedes 还不够了解的人，就知道其实200这个型号已经不再代表它是2000cc 或者 2.0 L 了。So我们说同样类型的车子，像那个Volkswagen Tiguan Allspace 1.4 TSI， 它同样是小 CC 的4气缸 Turbo 引擎，那辆车子就只有140多个 horsepower。讲到小 CC Turbo 引擎这一块呢 ，BMW 的 X1、S-Drive 18i 还有所有的 18i 啦，他们用的都是 1.5 L 3 cylinder 的 Turbo 引擎，然后马力是138嘛。而就在赛车走走停停方面呢，我觉得 Mercedes 的这个引擎是比 BMW 那个来的顺的啦，因为毕竟它还是有4气缸嘛，那4气缸跟3气缸还是有一个本质上面的差异的。只是说呢，这辆车子你在踩油的时候，就像我刚才前面示范的，它会有那个那种声音，所以你在 BMW 上面就不会听到这样子的声音。这个声音是因人而异的，有些人就是特地要这个声音，像早期人家就是那种你一手油，所以很明显的会选择买 GLB 的人，他们肯定都已经对驾驶对操控有一定的牺牲的这个心理准备了啦。就他们不会 expect 他们会拿到像 GLA 这样灵活，或者像 C-Class、E-Class 那种大车的感觉，没有，它就是一个最亲民的 Mercedes 7人座车款。所以悬挂系统方面呢，我之前试驾的那个 B200， 它后面是用 Torsion Beam 扭力梁悬挂，而这个 GLB 200它后面就用的是 Multi-Link。所以你在 spec sheet 上面会看到它写它用的是Comfort Suspension， 就是相对比较软的一个悬挂设定。所以如果你买到的是最atas的 GLB 35呢，那个就可以给你有 Adaptive Suspension， 就是你可以去调整它悬挂的软硬。对于一个小型的 Mercedes 来说，我觉得悬挂这样子的设定就刚刚好了。你去到太硬就没有意思了，因为这辆车子它毕竟还是要照顾到第2排跟第3排乘客的感受。所以如果你跳到没有朋友的话，坐在后面的人也不会是你的朋友，或者也不要跟你做朋友了吧。You know what I mean？驾驶模式方面呢，你可以看到它有 Individual、Sport、Comfort 和 Eco 4种驾驶模式。Individual Mode 里面你可以调整引擎的个性，还有 Steering 的软跟硬，还有 ESP 模式。所以你是不可以透过里面去调整悬挂的软硬的。9.1秒是什么概念呢？100，我觉得以长途行驶来讲的话，这辆 GLB 200确实是蛮舒服一下的。好像我现在走这110的话，我的 RPM 是1900转。所以如果你是走几百公里的话，确实照这样看是蛮省油的啦。隔音表现方面呢，这个18寸轮胎的胎噪声我觉得是还好的，可以接受的，不会说太过扰人。然后窗外的风声
OK，没有太多可以挑剔的东西。当然我也没有走很快啦，我现在试着走快一点。大概160。有一点点 surprise 啦，可能是因为轴距稍微比较长了一点点，就比 GLA 长了100个 mm。熟悉我频道的观众都会知道，我对所有的200车型都是情有独钟的，从 A200、B200、C200 到 E200， 这个 GLB 200也不例外。我先讲不值得购买这辆车子的理由，第一个就是它的安全辅助系统，除了 Active Brake Assist 之外，这辆车子在其他各方面几乎是交了白卷，它也没有360度全景摄像镜头，所以我觉得就这一块来说，270千的 budget， 如果你不要介意5人座、7人座，你去买其他的品牌，你可以买得到 full set 的安全辅助系统了。那值得购买它的理由非常多了，首先就呆的上面。它是270千的 7-seater Mercedes， 当然就这件事情啊，很多人就去给定钱买啊，根本都不用试驾，根本都不用看里面大不大。再来，它里面的 MBUX 娱乐系统是打包同级竞争对手的，什么 BMW 甚至是其他的品牌都不够 Mercedes 来的好用。所以这辆车子我觉得它的科技感非常的够，它真的是一辆超级无敌实用的 A Class。也是一辆更加宽，能够容纳更多人的 GLA， 所以我当然会推荐大家买所有的200车型，包括 GLB 200。所以影片的最后要感谢今天这一集的赞助商就是 Android CarMate， 也要希望新来的朋友帮我按下 subscribe 的 button。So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 and 3, 2, 1, cut。我从下雨拍到没有下雨。是的，这个就是全新的 Mercedes-Benz BLB 200不啦。所以这辆车子呢，你在驾起来的时候，因为悬挂系统方面呢，我之前驾的那个 B200， 它后面是用 Multi-Link， 那个车子是 5-seater 5人座，只有 GLB， 而这个 GLB 是 MFS。我觉得 Mercedes-Benz 他们尝试想要走一种。而在国外一些市场，当 Mercedes 选择低配车款的时候，他们都会为它采入不了。再搭配 7DCT 无段式变速箱，无段式你的头啦 ，CVT 才是无段式啦，老喂。SUV 版本的 C Class 叫 GLC，SUV 版本的 A Class 叫 GLA， 那么 SUV 版本的 B Class 就叫 B。SUV 版本的 C Class 叫 SUV 版本的 C Class 叫 GLC，SUV 版本的 A Class 叫 GLA， 那么 SUV 版本的 B Class 就是叫 GLB。我大概在1年前上传过 GLB。SUV 版本的 C Class 叫 GLC，SUV 版本的 A Class 叫 GLA。那 SUV 版本的 B Class 就叫 GLB， 大概在1年前我上传了一支 Mercedes-Benz B200。